有请今晚最后我们两个都要出去了。那最后一个就是李夏了。对啊，李先生咯，齊啦，好呀，一齊。先傾一傾咯。係啊。呼吸吧，呼吸吧，呼吸吧，直到已经不会再有痛苦。呼吸吧，贪婪的呼吸吧，直到所有感觉失去。嘿，嘿，嘿，我就像太阳。看了吗？嘿，嘿，粉红的太阳。嘿，嘿，嘿。我就像太阳，嘿，嘿，嘿，粉红的太阳，这儿。掌声有请李夏登场。